各位道友，大家好，我是老人。这期我们来讲胯部的素体化啊，胯部大概就是这块区域啊，盆腔，然后一部分接大腿，和胸腔一样啊，我们要把胯部在方块人阶段的体块进一步的几何体化，然后再看一下附着在盆骨以及股骨上的肌肉。把这个肌肉线条画出来，完成它的素体化。我们先看一下盆骨长什么样啊？我这已经画好了一个男女盆骨的三视图。男女盆骨的区别还是蛮明显的啊，男性的高和窄，女性的宽扁。我这里更正一个名词啊。我之前在做方块人的时候，把这个说成是髂脊点嘛，我字幕里面还打错了。这个脊啊，不是这个三脊的脊，是这个脊突的脊。然后髂脊是这个像山脊一样的髂脊。然后这个点的正确的名字，它的大名学名叫髂前上棘，髂前上棘。然后对应的呢，后面就是叫髂后上棘。髂后上棘然后下面就是有一个髂前下棘，在这个地方这里，然后后面是髂后下棘但这两个点不重要，我们记住髂前上棘和髂后上棘就好了。然后有些书上会把这个点标成髂后上棘那是错的要注意。男性在站立的时候这个髂前上棘和耻骨前端是在一条垂直线上的然后女性我这边虽然画的是在垂直线上，但是女性在站的时候，她的髂前上棘会微微的往前倾也就是她的骨盆会稍微往前倾一点点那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估计是因为女性有胸部嘛，那她前面如果凸出来了，后面就要翘起来嘛，大概是这样这个叫什么？身体的韵律嘛，身体的韵律我们把方块人时候的体块在这个地方画一下这相当于是纯正面或者说我们是这样，然后耻骨中间有一条缝，然后这取一半，你看这一半刚好是这个大转子出来的地方这样连一下，不需要线擦掉背后画一下在这儿这个髂前上棘在这儿大概。然后这个中间这个点怎么找？我们看一下比例吧，就只估一个自己比较舒服的比例。这个位置，这样，差不多1/4就一半的1/4，到终点。女性也画一下，这儿下来，中间取一点。女性后面这是髂前上棘，女性后面就宽很多。看一下后面是大概多少？这是多少？1/3，一半的1/3，差不多。
切一下。然后我们在这个体块的基础上，我们还需要做一些补充，因为它这有个恰极嘛，我们把这个恰极画出来。那恰极就是这样子出去，这样先出去一块，然后再绕回来，然后再转回来，转到这儿，这下来，这1/4的位置啊，1/4的位置，这是恰后上极，左右两边一样。多了，上面多了一个像翅膀一样的形状。那下面是那个不可描述的地方，对吧？把这个补充一下，把这一块补充一下。看一下它这个比例啊，这刚好是差不多是不是刚好，就是差不多是1:1啊。女性好像也是一样的，差不多是1:1。然后下面也是，如果这样画下去的话，也是1:1:1啊。这个画一下。这样下来1/3的位置。好，这样就把男女它后面的开口的一个区别和比例给弄明白了啊。然后怎么样？然后我们是不是还在这儿画了一个球体啊？还有一个球体。然后在球体的下面接上一个圆柱体，从这个耻骨这个地方一个圆柱体这样下来，对吧？把这个稍微移到下面去。这个画完，当时差不多是这么画的啊。好，然后这里，因为从这里不是接出一个股骨大转子嘛，从这儿接出来一个股骨大转子，它的位置就差不多刚好在这个裆部的下面，这边就不画了啊，在这就有一个，在这个球体的边缘，裆部的下面有这样一个结构啊。然后从侧面看，它在什么位置呢？从侧面看，这边再下来，刚好在中间一半的位置，这个方块的一半中间的位置。它从这边过来，它会稍微往后斜一点，
这样一个位置，还是比较好记的啊。男女都一样，男女都一样，都差不多在这个位置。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肌肉，把这个擦掉，弄一个对称好了，这样的话我就两边都画到了。先轻轻的画一个代表大腿的圆柱。首先是缝降肌，它从髂前上髂棘啊，髂前上棘开始，然后到筋骨的这个地方结束，它是一条这样带状的肌肉，绕到侧面，膝盖侧面下来接到这儿，一条带状的。缝降肌的内侧有3块主要的肌肉，我画个颜色。与耻骨相连的耻骨肌，然后耻骨联合在中间这一块，还有一个叫耻骨联合，耻骨联合边上的耻骨连接的一条叫长收肌。然后下面耻骨后面就是坐骨啊，连接在坐骨上面的有一条叫股薄肌，就相当于是这个大腿内侧的侧面，股薄肌啊，是这样子下来的，这样3条肌肉，调整一下肌肉形状，应该外观上应该看上去是这样的。在这个髂前上棘外侧有一个肌肉叫阔筋膜张肌，它是接在这个髂脊的前段一点点的地方。然后阔筋膜张肌呢，会和后面的臀大肌在这个侧面形成一个髂筋束。换个什么颜色？还是用红色。那这会有一个形成一个髂筋束，然后髂筋束呢，这样从侧面这样接下来，接到筋骨的外侧髁的前端。画一下髂筋束。阔筋膜张肌，然后后面能看到一点，应该是能看到一点，臀中肌，一点点啊。如果比较臀中肌和臀大肌比较发达的话，那这边可能会鼓起来。还有再说一点，就是髂筋束啊，它不是接在这个股骨大转子上的，它是经过股骨大转子啊，它并不接在股骨大转子上。包括这个阔筋膜张肌啊，也不是接在股骨大转子上的啊，它只是在这边和后面的臀大肌合并之后形成髂筋束，经过了股骨大转子，夹在阔筋膜张肌啊、髂筋束和这个缝降肌中间呢，是股四头肌群啊，它这里有4条肌肉，分别是这个外侧的股外侧肌。大概是从这儿开始，换个颜色，绿颜色吧。从这个位置开始，然后到髌骨的
上侧和股骨的外侧，还是沿着这个股骨长的。然后一部分被挡住了，它还有一部分在这个侧面能看到，这样子。然后是股内侧肌，它是从这里开始长，然后接到这个髌骨的这个上面，右内侧的上面，也是沿着这个股骨长的。有一部分也是被这个缝绛肌挡住了。中间还有一块叫股中间肌，股中间肌呢，就是从这个中间，然后接到髌骨的上侧，它会覆盖住一部分的这个两侧的肌肉。差不多就这样。最后最大的一块肌肉叫股直肌。那我这边3块，它是覆盖在这个股中间肌上面，然后也会覆盖掉一部分的两侧的肌肉。我把这个对称取消。把这个擦掉。什么颜色呢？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它是从这儿开始，髂前下棘开始，还有2个头啊，上面头是髂前下棘开始，然后会接到一部分的髂臼上缘的部分，这里可能不太看到，就是说一部分在这里开始，主要是从这儿开始，主要是从髂前下棘开始。这个头是这样稍微歪一下，从这儿出来，然后蛮大的一块，非常大的一块，这样一直下来，一直下来，接到这个髌骨的上面。会覆盖掉外侧肌和股外侧肌和股内侧肌的大部分的肌肉啊。然后在髌骨这儿形成一个肌腱，就是这4块肌肉一共在髌骨这儿形成一个叫髌腱的结构啊。然后呢，股直肌呢再继续往下，会跟这个胫骨出笼啊，胫骨出笼就是下面有一个这样一个三角形的，差不多三角形的这么一个结构，会跟胫骨出笼再形成这样一个图形的肌腱。看不见的部分我就擦掉了。颜色再加深一些。如果就是练腿的话，肌肉发达的练腿的话，是这边这个绿颜色上面的这个股外侧肌会鼓起来啊，然后股内侧肌也会鼓起来，它是有一个一上一下的这样一个趋势往上面
啊。其实，在我们身体上有很多这样的趋势啊，就是如果外侧上面有一个地方鼓起来呢，那么内侧下面就会有一个地方鼓起来。你看这儿啊，这儿鼓起来，然后这里就会有一个地方鼓起来。然后比如说这个外侧肌鼓起来，那么内侧肌就会鼓起来。很多地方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韵律在。然后有一个地方是例外的啊，那就是脚踝。脚踝这个地方，它是里面高，外面低，这个是例外。擦掉。啊，这个股直肌盖住的部分还再多一点。这样差不多。我们再来看一下后面的肌肉。和刚才一样，我先画一个圆柱。先是臀大肌，臀大肌从这个点出发，这个上面这个点，然后这样连下来，连到骶骨，连到尾骨、尾椎骨，然后这边前面这样连到前面去，和前面的阔筋膜张肌形成髂筋束，然后下面呢，表面的一部分和阔筋膜张肌形成髂筋束，然后里面的一部分、深层的一部分连到股骨，这个大转子下面的一部分形成这样一个形状。然后髂筋束的颜色。面上看就是这样。这个上面是臀中肌，臀中肌接在股骨大转子上面，然后前面是阔筋膜张肌啊，不太看得到了，臀中肌挡住了。好，阔筋膜张肌还包住一点这个股外侧肌啊，所以它这里可能会鼓一点。我换一下颜色。鼓起来一点，然后接到前面去。那内侧呢？这个外侧是阔筋膜张肌，内侧是什么？内侧还是这个股脖肌，从这个坐骨和耻骨联合连接的地方下来，这样，然后这里鼓起点，膝盖这附近鼓起一点，接到这个胫骨内侧髁的下侧的中间。
和前面一样啊，这个中间呢也夹着一个肌群啊，统称腘绳肌，它的外形是这个样子的。它从坐骨的这个地方出来，换个颜色。从外形上看是这样的。啊，这个中间有个缝隙叫大收肌。什么颜色？能看到一点大收肌啊。我们来再讲一下这个腘绳肌它是哪些肌肉组成的。靠外侧的叫股二头肌，是这样接到腓骨上面的。这边上面这边有2块肌肉，在下面的叫瓣膜肌，还是用绿色。下面的叫瓣膜肌，它的结束的点呢是在这个胫骨内侧髁的后面。这边可能要过去一点。大收肌再补一下。然后在瓣膜肌上面还有一个叫半腱肌，用红色好了，红色比较直观一点。然后这个半腱肌呢是接到胫骨外侧髁下面的后面。这里你可以看到，我们的缝匠肌是接到这里的前面，股脖肌是接到中间，然后半腱肌是接到后面，然后这个地方呢称为额足，是一个叫额足的地方。那么这3条肌肉呢都接在这个额足的这个地方，所以这3条肌肉江湖统称额足3剑客啊，缝匠、股脖、半腱、额足3剑客。好，这期的知识点讲完了，我们来画一下。这边再放回去。我侧面的肌肉忘画了，快快的画一下。
先找到股大转子的圆圈，在这个位置大概，然后扩筋膜张肌，接到这个侧面，然后这边。臀中肌是这样的，它会被扩筋膜张肌盖住一点。然后臀大肌从后面这个高的点，然后这样连到后面的这个尾椎骨啊，然后它还会有一个这样会鼓起来的一个感觉啊。连到前面来呢，一部分连到跟扩筋膜张肌呢形成髂胫束啊，然后还有一部分呢连到这个股大转子下面的这个后面股骨上。那从外形上看，我把这个擦掉了。从外形上看是这样的。髂胫束画一下。那么在这形成一个髂胫束，髂胫束接到这边胫骨的外侧髁的前面，应该是这样，一部分是这样，一部分跟臀大肌接在一起。然后臀大肌有一部分插到这个里面去了，然后这个地方它臀大肌前面还有一块肌肉是股外侧肌，股外侧肌，然后这边也能看到一点股外侧肌。接到这个髌骨的上面，然后前面还能看到一点股直肌，好，在这后面看到的是股二头肌。它是在这个臀大肌的后面，接到腓骨上。肌肉的形状调整一下。啊，我这个前面股直肌画错了啊，它是从这个髂前下棘接出来的，它应该看上去是这样的。好，差不多。我们来画一下。画一个正面的3/4侧啊，先把盆腔的基础体块画出来。
把里面的透视的结构线也画一下。好，我们是不是在这个上面接2个圆球？然后在下面补充一段，就是1:1的裆部的一段，画条延长线出来。这边找一下圆球的中线，然后这边延下来，这边透视线画到后面去。那这个位置差不多就是股骨大转子的位置。同理，这边过来，这样到这儿。大转子位置差不多在这儿。因为看不到，不是很重要啊。好，那上面这个盆骨的这个髂脊怎么画？我们看它这个是从髂前上棘的这边往外出去一点，这边是骶骨，然后再兜回来，再这样兜回来，是不是平面上看是这样一个结构？等于说，那这边先上去，慢慢上去，然后到一个最高点，下来，然后这边是接到骶骨上，等于说这里有一个，就是背后的，就是髂后上棘，然后髂后上棘这样上去的这个点，然后再接到前面去最高点，按照透视线来画，这样对应过来，这边找一下最高点，这样接过来。大致上就是这样的吧。我把线画粗一点。下面再补充一块，一个裆部的一个部分，透视线补充一下。
好，这边耻骨这边过来连接一个圆柱，是我们的大腿。这边让它翘起来一点。这就是我们现在得到的一个大致的、稍微改良过的胯部的几何体啊。这边看不见，擦掉了。好，然后我现在要在上面添加肌肉。首先是缝匠肌啊，大家下来。啊，然后阔筋膜张肌，就不用很严格的按照肌肉的去画啊，大致画一下。然后髂筋束在侧面，在这个大腿的侧面。后面是这个点上面接下来臀中肌、臀大肌从这个地方接过来，从后面接过来。然后这样前面插到这个下面去。后面是啊，这里等一下，这是那个股外侧肌啊，股外侧肌。这里可能会看到一个穿插啊，这里可能会看到一个穿插。然后股外侧肌前面还有一部分啊，前面还能看到一部分。股直肌、股内侧肌。啊，这里是什么？这耻骨上的耻骨肌啊，里面的是长收肌，在里面是里面接到这个，从这个里面接出来的这个是什么？股脖肌，都是绿色，看不清楚了。里面的用蓝色画好了。这边也是一样的，缝匠肌。然后上面阔筋膜张肌，大转在这儿，阔筋膜张肌在后面。接到后面去了，对吧？这接出来是股直肌，啊，这个是髂前上棘，这边是髂前下棘嘛，从这出来的，从这儿出来股直肌，股内侧肌这一块，股外侧肌可能能看到一点。然后这里面就能看到，这个里面的侧面就能看到这个股脖肌。股脖肌后面是什么？
呃，后面叫瓣膜肌，还有什么瓣间肌、瓣膜肌，一点点能看到一点点。然后这边换个颜色然后这边是齿骨肌嘛，齿骨肌、长收肌然后这些都是接在那个里面的这个肱骨的内侧的股骨说错了，股骨的内侧的，直接这样画就行。重新画的不是很清楚他们是顺着这样长到这个肱骨上面，这样一排长在肱骨上，就顺着这个大概的这个肌肉纹理画一下。这里还要注意我们这一块它还有一个微微隆起的肚子，对吧？这个转到里面去了。画一下。然后我再复制一个图层，把外面的生理曲线画一下。这儿的阔筋膜张肌可能只能看到一点点然后这有个肌肉的穿插。然后大腿呢，我们在这个时候呢，要分一个正侧面。
什么意思呢？我们就是把这个素体的体块的正侧面分一下啊。这里发生了一个正侧转折，以以骨直肌为分界，这边是侧面，就是这边转到侧面去了，然后这是正面，然后从这儿转到内侧去了。这里横降肌和扩筋膜张肌形成了一个三角形。把这个结构线画一下。大概就是这样画一下。你能感觉到这个是正面，这个是侧面，这边然后转到后面去，这边是转到内侧去。这边这个面转的更多一点。啊，然后这一块从横截面上看啊，取这一段的横截面上看，就差不多是这边是一个斜一点的，原本是个圆嘛，原本是个圆，中间是骨头，然后这内侧呢就会斜一点切一下，然后骨直肌是这样上去圆的，然后到这边过来髂筋束啊，然后后面的肌肉到这边又是一个竖的，就大概形成这样一个图形。这样一个图形。然后画的圆润一点，差不多是这样。
比如说这里就可以画成这个感觉。我感觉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啊。时间关系的话，我背面就不画了。然后有的道友可能会问，每次都要这样画，会不会太麻烦啊？有没有简单的办法？那其实是有的啊。虽然我这样画呢，其实是我的一个自己的推导的过程啊，我是怎么一步一步把这个体块得出来的，然后把它几何化，再把它素体化，这是一个就是相当于解题思路吧啊。那么等把这些画熟之后呢，其实是可以很快起形的啊。我举个例子啊，当你把这些画熟了以后，就可以很快的起一个这样的形，对吧？很快可以起这样一个形。然后下面接腿，那这边是个圆球，下面接腿，后面把肌肉补一下，找一下大转子，是不是很快就画出来了？好，这期就先这样。练习的话，我放到后面统一去做啊。那么散修修炼不易啊，还请各位道友点赞、关注、转发支持一下。山高水远，我们下期再见。